一把刀先扛在前面，扛一下他。三秒钟，不能放他们走。W 解除了两个人，钩索被拉住，但还是定了一下。大招做出先杀 Caps。这波打完，前期的节奏全在 IG 的手里，顺势还能也是我们的。上路的塔也要拿。一换三，再带一座塔加响鼓先锋。这一场的前期 IG 是撞赢了。我觉得换个说法，这一场前期凡那个已经崩了呀。刀妹现在这个出装，她又是走三项流的，她接下来的十分钟内就是一个宝宝。而且卡莎刚才在收获人头之后，再独自吃掉一座上路的防御塔，等于刚刚 Reckless 在下路独享的那个防御塔，两边的 ADC 的发育这一波也补给 Jaggy Love 了。是的。来看一下这一波 Fnatic， 这一波明显是有点拎不清，非要在这个时候去动峡谷先锋。而 IG 的打团也非常的精彩，宝蓝在被斩掉之后的赛事一马当先去粘了对方的后排，而正面留给 Jaggy Love 的是一片收割的空间。是，这波就是 ADC 的一个作用体现在这段时期，塞恩是完美的克制住了劲。就 Reckless 刚刚的第一套低语，他打在牛头身上，宝蓝最后虽然被用大招拉回去，但是塞恩在进场的时候，对方的 Reckless 就没有输出，而这时候 Caps 刀妹就是一个刀妹妹，他没有伤害。这个时间点，我不知道 Fnatic 是凭什么要跟 IG 来接触，就是他 Fnatic 他们想的是自己这套英雄的角色是在这个时候是有爆发伤害的，但是因为 IG 很早的就有一定的经济优势，他们很早的拿了中路的一二两塔，帮助自己的 C 位在这个时间节点完全可以做接战。他有爆发的，只有刚刚出了蓝切的镜，那时候刀妹是一个三分之二力，他根本就没有太强的作战。但是镜在被，塞恩粘在脸上的时候，能做的事情真的是少之又少。这个位置再拿掉一条风龙。前期的所有资源都在 IG 的手里，而 The Shy 这边去带下塔了，在控制对方红色红 buff 附近的视野，红 buff 刷新了，看到一个 Helisa， Reckless 还是很警觉，蓝色视频照出了 IG 蹲伏的三人，但是这个红 buff IG 是不想轻易放给对方的，而且下面要抓 Wyvern 这个位置被盯住，你怎么再给大招？现在 The Shy 也过来，五个人追着你，点将他一下，你怎么走？人头，人头。